是一个大师。各位听众大家好，先用理性的态度把基础做好了以后，再去想还有什么感性的东西可以发挥。它的成型全部都是一个 team， 所有的成型全部都 step by step， 一个 team 过了10个关卡以后完成一个作品。很难得在马来西亚可以有这次可以近距离的接触在台湾专业的大师，课堂上学不到的东西，多一些经验哦。看很多电影的时候都会看到他的名字，然后就会很想亲自来见他这样。杜笃之老师是一个我没有见过，可是我都有接触过他的作品的一个电影人。然后我觉得现在有机会跟他近距离接触的话，是一个很好的学习机会。你习惯的扎声忽然没有的时候，你会特别专注在那个剩下的那个东西上。摄影的创意里面，其实是在一开始测试的时候，你就要定它的基调。其实我们常常在讲音效设计，不是说你要有很多很恐怖的音效啊，不是要有很大的爆炸声，是在文艺片里面，我们也可以找到机会做这件事情。它用了大量的 HDR， 这个功能在逆光的时候，比如说你在树林里面往外拍的时候，像那个海景调光的时候，把 HDR 功能开下来的时候，它会2次布光把它补回来，所以所有的细节全部都在。你需要做一个高潮之前，你就必须要像海浪一样，你要做一个很低的谷底，然后呢才会有一个大浪上来。如果你要做后置，我觉得念美术的基本上都会比较优先。基本上每一个案子其实都很难，你用心它就很难。不管它是成功或是失败，都从里面学到经验。后期制作的时候，它是可以2次创作的，而且有非常非常大的空间。那么声音它可以是一个画龙点睛的效果，所以音效有的时候会扮演一些画面可能没有办法表达的事情。新导演计划，耶！我是杜笃之，我在台北的声色盒子等你们。各位新导演伙伴们，我和我台北影业的团队等着你的到来。